是洪瑞佑，那我是东师社教系8年级，我76年来到台东，那真的非常跟夏老师非常的有缘分了。好，那我在台东受教，总共有5年的时间，我比较特别。好，那我在76年来，那我是第1届的大学部的学生，所以特别受到系上老师的疼爱。我真的。因为之前我们刚改制的时候，那说真的，虽然是大学生，但是在座我想很多都是师专生，好，那各位可以知道，那时候我们的生活每天早上6点钟起床，6点15升旗，升旗完之后6点半开始打扫，7点吃早餐，吃完早餐简单的，7点40、8点上课。那就一整天开始上课，晚上7点半到教室晚自习。有过这种日子的，我想真的就是军事生活了，就是这样。然后过了2年因为在改制转型的过程，那这个大学生来想说这是大学吗？这是大学吗？但是我想真的非常的，就是大家在脑袋里面是这么想，但是。就刚好因为遇到夏老师这么有睿智的一个长者，真的跟导师，他就从各方面来开导我们。所以呢，我想今天呢，就在说我们这个说真的在这个18到这个20几岁这样很灿烂的岁月里面，遇到这样的长者，陪我们走过了4年、5年，真的有一个老师可以当我们的级任老师，可以当5年，我想。谁有这样的机缘？真的我非常的幸运。好，那我知道台东在那个旧学校那边的在座如果你有读过东师的话，应该它根本就跟一所国中或高中差不多吧。真的，我那时候来，我们同学感觉学校里面的流浪狗比树还多，但是。我就说，这个是一个大学嘛？但是来到这边，老师跟我们说，其实是看你的心境，而不要被这个空间所限制的。所以在那个地方，老师说教室在哪里，我们走到哪里都能上课。所以我印象很深刻。其他老师我不晓得在座也有很多大学的老师，你会不会带着你的学生到树底下，坐在草地上上课？所以我刚来台东的时候很想，我就办休学，我去重考。但是上了老师的课，我真的非常感动，我就留下来。所以在那个地方，老师上的课真的就是在课堂最多待个1节课吧。那在我们班就是到外面去上课，所以你可以想象那种说，御夫于风乎如永而归那种情境。我想这是我们教育人最期待的一个教育理想国，那是我真的非常的有幸在这样一个小小的空间里面，遇到这么有智慧的老师，遇到这么能够体贴学生的老师，就带我们用这样的方式来上课。这就是我们那时候唯一可能就是旁边这一棵菩提树是当时长得最好的一棵大树了。后面都还是公地围篱，那时候还在改建刚改制的时候，所以那个大楼好像还没有全部启用，都还在改建。旁边可以看到，就是这样的一个校园的一个情景。好，那老师在我们班上我们那时候除了当地2位台东的同学，其他来自全省各地。那可以看到，老师那时候就是带我们，就是说，因为我们从全省各地来，那对我们生活上起居的照顾特别的关心。那1学期至少都会到老师家里去2次今天又是11月15号，老师的生日了那会邀请我们去他们家一起玩，一起聊天。我那时候那个下主案的是下主的那时候应该还是2岁还是3岁的人我们就一起玩。那真的就是大家都去老师家里聊天。那老师呢也会带我们出去，你看老师出门就是这样的打扮，然后带我们去外面那个户外踏场、钓场，一定都穿雨鞋带着那个
斗笠啊、超雷啊，这是他的标准装备。然后就是穿雨鞋，然后这就是到我那个同学池上一个同学的家里，他那个旁边那个是他爸爸，我们同学的爸爸，然后就是去走池上那边去做户外的一个调查。那真的就是说，好，是老师吗？还是朋友？好像我们的亚伯真的对我们很照顾。他真的就开着他的小红的吉普车，一塞啊，女生可能塞个5个6个，那时候可能没有交通警察，台东没有警察，可能载几个，塞几个就塞几个，他们男生就有摩托的就骑摩托车，他们就双载，就是这样一起学习，也在一起玩，真的玩得很开心。那这个也是那我想说说在我们那时候来读这个公费生。我们的也不是说也没有什么优越感，但是至少说在素质上都还蛮 OK 啦。那我们真的前2年的共同共修的必修，就是很基础。我觉得来那个比我们高中学的还简单所以其实我们来这里又是公费生，没有什么压力，就是拼命的玩。那些课业对我们来讲不是什么。所以在这个时候，我真的前2年真的是，寝室每天就是玩牌啦，玩到教官回来骂，回来说几点还不睡觉？他11点，11点，他说我们寝室规定11点要全部熄灯连小灯都不能开那真的就是玩到拿手电筒出来继续玩。但是真的过了这样，也说荒唐吗？还是怎样？反正就是公费生，就是尽量走社团去玩社团这样。那时候就是这样的生活。然后我真的在期末的时候跟老师说，其实这2年玩到自己觉得很空虚，尤其到了下午的时候，你说每天看着这个天快暗的时候那种空虚感会更严重。就想说这样下去还得了？真的不知不觉这种日子，但是老师竟然跟我回答说，没关系啊，很正常啊，玩2年有什么关系？我觉得就是说这样的老师他不会跟你说什么大道理，他反正顺着说没关系啊，就这么玩2年啊，很好啊。但是他跟我说要玩就玩出个名堂所以呢，我们是说真的有这样能够去抓到学生心理的导师真的非常的难得那我想说，在这个地方，我说他的热情跟他的行动，我想说每次如果说有参与老师做那时候田野调查，老师就带我们班才16个人，最后毕业才16个，8个男生，8个女生。我们班真的那时候因为是还有就是不晓得就我们班只有收了16个，来了就是这样。所以出门的时候，老师他一定都是穿着雨鞋，然后呢这样走在前面，就说来跟我来。我想说这样的老师，我们每次出门他一定都是讲这一句话跟着我来，还是说我走过的这条路，你就走这边。所以这个非常的温暖的一个老师。那我讲的温暖他就是说在课堂上的要求他其实上课非常的自由，想法非常的分大，但是呢，他对我们的写作业的要求非常的高。我记得有时候我们常常为了一份报告交过去，他会退，然后常常暑假可能1个礼拜、2个礼拜，我们都还留在宿舍里面，要把那一份作业完成。他对我们交作业，还有去校外户外调查的这些报告书，他的要求真的是蛮仔细的。那我们那时候虽然说上课是蛮自由，但是上老师的课，他非常的贴心在场如果有人打瞌睡了，他会说：“你真的那么累的话就回寝室睡觉没有关系不要在课堂上打瞌睡。”他就是这么自由，但是真的也是很关心，他不是酸人同学他真的是关心，说你真的累的话，你就回寝室睡觉也没有关系。那我就是说，但是作业的要求他会一直编，所以他那时候在黑板上写的，我想每个人都会从每个人的老师身上得到一个宝贵的经验或一句话，影响你一辈子很深的一句话，就是这一句话：笑脸的爱怕。
真的，我那时候这句话深深的影响。所以我们出去之后，我们班每个人应该是，我看不晓得是不是没有破纪录，我们班8个男生，目前有5个当个校长。一直说，我跟老师说，我们都过得很好。好，那我想说，最后啦，在我们毕业的时候，老师这么问我们，毕业那一天就是走到川海，那他就拉着院长的手，跟我们说，那个院长，你看我们这个第一届的社教系的毕业生，是不是跟其他系的学生不一样？我想说，因为我们在老师带领之下，那他真的一切都是行动派，他要我们做什么，可能你上课没有关系，尽量说尽量听，但是作业的要求一定非常的严格，那一定要去自己动手做。尤其在我们大四的时候，我们那个论文习作的时候，我们班做的题目大概都是用户外调查田野方式来进行。那我现在回头看那些我们东师社教那本刊物，可能大家研究方法不是很成熟，但是至少在这里，我现在回头来看，真的就是你自己靠自己去调查，自己来把那个研究问题自己来理清，那真的是一种我们把它化为自己的内化知识，能够进一步化一种动力。真的是我觉得说老师的教学方式真的很深刻的影响到我们。那第二个，我想说我们会跟其他系有所差别。另外一个是说，在这个调查过程里面，有院长2位院长都提到人跟土地的一个关系。那我们学到，在去调查的时候，老师这种人本情怀总是说，你要去看看这个人在这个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他们生活是怎么改变，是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那呢，他也提醒虽然可能你看的20、30年前的情况，但是这些人在这里不断的努力，所以才会有这样。所以开始说你要去感谢这片土地，要去尊重这些人。所以想说我们在受老师上4年、5年的熏陶，所以我想说，当我们走出校门的时候，这样的气质真的是有别其他的系所学生了。所以想说就简单的来。今天也刚好是老师的生日，很简单的来跟各位分享老师怎么带我们这一班的学生。那我想说，我现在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当上校长，那我还是非常的感恩，就是说我现在怎么去指导我学校老师。真的，我现在很多虽然是国小的级任老师，但是我就不晓得为什么那种感觉，就是说夏颖老师是我级任老师。跟我们相处的这种很亲近、很亲密，真的很关心我们。那现在我们说，这么小的朋友，我学校有的级任老师，慢慢好像，我倒是觉得怎么跟大学教授一样，有课我就来教，没课我就，我觉得这种师生之间的这种情谊，但不晓得，这样就像玉芬院长讲的，你跟他相处之后，夏颖老师一种独特的。这种你要独享，你要跟他去共同生活过，你才有办法去分享，去感觉到那种待人的那种温暖。所以我想说，我今天我也会从老师身上，我会去尽量把他想的这种很温暖，处处为学生着想的这种想法，把它带给我学校老师，去照顾更多的小朋友。我想这一切虽然真的在座，我想。有谁比我更幸运，能够给老师指导路流？我想这个是很难得的经验所以今天就是师母安排，我就过来跟大家分享今天因为是学术研讨会，但是我分享的是一个生活的点点滴滴可能谈不上学术的东西，但是我在这里真的要就是这个机会在这里再次谢谢夏老师的照顾跟指导，也再次谢谢大家跟我讲这么一点点的。小小的故事好，谢谢大家，谢谢。